仔细看，我的脚下有一个奇怪的洞口，难道这是孙悟空放金箍棒的地方吗？为了搞清楚真相，我找前女友借了50块钱，买了一个二手相机。如果你胆子够大的话，就跟我一起进去瞧瞧。这里面怎么黑乎乎的一片，看起来有点像那个啥，你懂的。这不会是马桶的下水道吧？这真是一条有味道的视频。你们有没有看到下面好像有什么东西？10分钟过后，相机竟然掉到了水里，这不会是一口迷你型的水井吧？如果真是这样的话，那可就太神奇了。几分钟过后，井水突然变得清澈起来。最让我纳闷的是，这个洞口竟然深不见底，相机下潜了这么久，我估计至少得有1000米。难道这是通往地底世界的通道吗？1个小时后，相机竟然到达了底部，但是这下面好像什么都没有。如果下面不是水源的话，那这些水是怎么来的？难道是下雨天的积水吗？亲爱的小伙伴，你们知道答案吗？